只需要1分钟就能学会的小锅米线。下雨天来上一锅热气腾腾的，太舒服了。先炒点番茄丁做汤底，酸酸的，吃起来更开胃。依旧是没买到酸菜，就用了雪菜代替，煮出来的米线也挺好吃的。雪菜本身就很咸，只要加一点盐、鸡精、生抽调味就行了。凉水把米线下进去，米线的万能搭子海带木耳，再来一点吃火锅剩的丸子。前段时间在西双版纳吃的米线，跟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，还是比较爱吃这种满满的都是菜的米线，也是难为我这口锅了。再来一把生菜，脆脆的烫一下就能吃。出锅前可以再放一把韭菜，我没买到就用了小葱，虽然不辣，但是吃起来非常的入味，酸酸咸咸的，没有胃口的时候也能吃上一大碗。米线筋道爽滑，做起来也特别的简单，想吃的美少女们快去试试吧。